疼，刺骨的疼。陈正豪，我曾经的好邻居，还有这群饿疯了的恶鬼，要吃我的肉活命。而你方雨晴，我把所有吃的都给了你。你这身肉，我也能分一杯羹。下辈子学聪明点儿。我死在了极寒末世最黑暗的一天。我没死。2050年11月12日，距离末世还有1个月，我重生了。我的空间异能也跟着我回来了。我的异空间超能力可以容纳无上限的物资，空间里时间静止，我可以自由地放入和取出。有了这个能力，重生后的这一世，我会活得比谁都好。上一世的债该请了，方玉晴、陈正豪、林大妈，这一世我要让你们都坠入地狱。而我的第一步就是囤够活命的资本。喂，沃德玛总仓，我是主管张毅，今晚我要值夜班，把所有监控都关了，我有大事要做。沃德玛超市华南总仓，世界第1巨型仓库，这里的物资够我挥霍10辈子。统统进我的异空间里吧，我爱吃的零食，数不清的方便面、米面粮油、冷冻烤肉，所有物资一个都不留。我早就在保安的水里下了安眠药，让他们睡个安稳觉。监控也早就被我破坏，搞定，百亿物资落袋为安。一夜之间，100万平米仓库连根毛都没剩下。这是怎么回事？几百万吨物资凭空消失，他们彻底懵了。而我只需要扮演一个受害者，演一场戏。见鬼了！几百万吨物资，一晚上全没了，这是外星人干的。你们慢慢猜，想破脑袋也想不到，这些物资都去了哪里。想打造一个完美的末日堡垒，钱是第一步。我的房子在末世前不值钱，但现在是筹码。张先生，房子抵押500万，利息可是4分，你想好？家里生意周转，700万我也还。只要今天放款。他们以为我是冤大头，却不知是在给我送情。500万轻松到手，还钱等下个月，我烧冥币给你们。下一步就是加固我的房子，我要把它建造成最坚固的末日堡垒。墙壁全部换成200毫米合金墙体，窗户全换防弹玻璃，就算是火箭筒也打不穿。张先生，这规格，您是防丧尸呢？800万的工程啊，您付了100万定金，那尾款。放心吧，工程结束立马结清。果然我的行为引来了邻居们的注意。有俩钱烧的，装什么大款？呸！现在闲吵，以后你们跪门口求我，这扇门也不会开。这个堡垒有着绝对严密的安全和信息验证系统，只有我的生物信息可以打开这扇门。欢迎主人回到安全屋。我的堡垒只护我自己，你们这些吃人鬼的嘴脸，我现在看得一清二楚。还有3天，来吧，极寒末世。末世前的最后一顿晚饭，我来到米其林3星餐厅，必须好好饱餐一顿，让世界名厨给我做一桌豪华大餐，才5万块，简直不要太划算。上一世饿怕了，重生这一世必须要吃够本。这人谁呀？点了5万块的菜，一个人吃。那不是你的舔狗张毅吗？他平时装穷，难道是个隐形富二代？张毅哥哥，好巧呀！哟，这不是女神吗？这么多菜浪费，我和彩妮也没吃。什么？你们2人都没吃饭吗？我宁愿喂狗，也不会给你们吃1粒米。服务员，打包，连这瓶酒也打包，一点不剩。他大概没料到我会拒绝。其实我欠了一屁股债，这顿拍照发朋友圈装逼的。这个势利眼一听我道欠债，马上就变了嘴脸。不过没关系，方雨晴，这是你最后一次看到能冒热气的食物了，这些够我在末世吃个好几天了。下次见面，让你尝尝真正的饥饿带来的绝望。12月12日，末世降临的日子，我坐在自家壁炉前的真皮沙发上，喝着红酒，等着极寒到来。近日全球气温剧烈波动，气温骤降，有关部门呼吁民众做好防寒保暖工作，非必要切勿外出。官方还在遮遮掩掩，可我知道
零下70度的极寒马上就要到了。我看着窗外，等待着那道预示极寒的白光来了。没过多久，一道诡异白光闪过，一下子把整个小区照得透亮。怎么会这么冷？谁来救救我呢？我从衣空间里拿出提前烤好的鸡腿，咬了一口，热乎的肉汁一下子溢出来。看着他们在寒风中发抖，我在温暖的家里吃肉，这真是太惬意了。救命！我家玻璃炸了！没有厚被子，借我2床。都听我说，家里的物资统计一下，要统一管理。谁家有被子啊？送2床过来。业主群的消息开始了轰炸，这些人灾难当前还这么自私自利，真是可悲。张毅哥哥，外面好冷，我没吃的了，求你送点过来。这时方雨晴发来消息，不用看就猜到，他肯定是想求我分物资给他。求我？那就跪下来求我呀！你们的痛苦就是我最大的快乐。零下70度的末世极寒天气，毒妇方雨晴只能裹着薄被子取暖，吃的也是抢来的方便面酱，而我这里壁炉烧得旺旺的，室温26摄氏度。A5 和牛肩的外焦里嫩，连水果都是刚摘的，旁边还醒着82年的拉菲，太酷了！我特意找了个最佳角度，把大3和壁炉全拍进去，就是要让他看清楚我们之间的差距比末世和盛世还大。张毅他肯定还是爱我的，之前只是在气我。以前我也想帮你，但我家也没余粮了，只能勉强吃点牛排，喝点红酒凑合，这日子苦啊！张毅，你这个渣男！看到方雨晴气急败坏的样子，我的心情不能再愉快了。大家快看，张毅家有好多吃的，还开着暖气享福，我们都要冻死了。果然不出我所料，方雨晴把照片发到业主群，邻居们立刻就炸开了锅。卧槽，牛排！他怎么有这么多吃的？太不像话了！这种时候居然吃独食，这不仅仅是自私，这凭本事囤的货，为什么要分给你们？张毅，你这个渣男没有良心！好你个张毅！既然你敬酒不吃吃罚酒，就别怪我不客气。我看居委会能不能治你！笑死人了！居委会算个屁！零下70度极寒末世，我坐在温暖的安全屋里，监控里邻居正在商量怎么抢夺我的物资。张毅的物资是集体的，我们去收缴他的非法所得。可是那是人家自己买的吧？什么自己买的？现在是末世，物资充公，我是居委会主任，都听我的。这小子这么肥，那正好，让你识相的送2箱炮，不然老子废了你！废了我！陈正豪这个社会混子，怕是连我的汗毛都碰不到。你算哪根葱？有种自己来闹！陈正豪气得青筋直跳，抄起消防斧就往外走。妈的，反了他了！兄弟们抄家伙，今天晚上吃大货！极端的天气，全部的电梯都停运，他们想上来，只能爬10几层楼梯。妈的，没用的东西，走楼梯！就凭他们肉身和这些刀枪棍棒，根本无法突破安全屋的大门。我监控他们的一举一动，这群流氓想要硬抢，好戏要开场了。他们还不知道，等待他们的是什么。张毅，今天就是你小子的死期，你的东西全部都归本大爷了。敢来抢我的东西，就得付出代价。陈正豪带着人举着斧头找上门，这扇钢铁之门今天就得染上末世第一滴血。陈正豪这孙子前世不仅欺凌我，还让我惨死，今天新仇旧账一起算。就带几个人手里拿点刀枪棍棒，真以为这样就能抢我的东西，真是可笑。这门是坦克做的吗？张毅，给老子滚出来！不然等我进去了，把你剁碎了喂狗！这射击孔是我在改造安全屋时特意建造，就是为了今天。从这个地方，他们会收到我精心准备的大礼。陈正豪这个败类，前世害我被分食，今天必须让他付出代价。箭头是我特意弄锈的，还在厕所泡了几天，专门给他们准备的破伤风大礼包。再见了，豪哥。射出的箭精准命中陈正豪大腿。外面零下70度的低温，感染死亡只是早晚的事。没了带头的，这群小弟瞬间就怂了。我这些物资都是拿命换来的，想抢门都没有。张毅，我发誓一定要杀了你！弩箭上的细菌在低温下会慢慢发作，附魔攻击，好好享受去吧。这碟开胃菜就是给全楼的警告，谁再敢打我主意，下场就跟他一样。随时恭候，仇恨是最好的止痛药，也是最蠢的催化剂。败者的第一反应永远是更疯狂的报复，无能狂怒。不能就这么算了，去给我烧了那王八蛋的门！我不信他是铁打的。豪哥，那门斧头都砍不动，火有用吗？让你去就去，
不少开门，我们就一起饿死。腿上的伤还没教会他，有些门生来就是为了让疯子碰壁的。可惜跟错了老大，命马上就不是自己的了。烧死这孙子，看他还怎么嚣张！警报系统提醒我们外来了2只自寻死路的老鼠，真是没完没了。这门不只有射击孔，我还设计了专门防御的喷射口，每一个设计都是为了给他们惊喜。请品尝冰火啊！冷，好冷！衣服冻住了，动不了。姆潘巴效应，热水在这样的极寒气温下更容易结冰，带走热量的速度更快。它们像2条在案板上蹦跶，然后慢慢僵硬的鱼。救我！我要冻死了！跑吧，看看是你们的体温降得快，还是楼梯长。一温症失温，最终心脏平跳。好冷！这是最安静的死法之一。物理学教做人，在这个温度下，水就是最强的生化武器。秩序崩塌的速度总是比气温下降的更快。伪善者的粮仓先进了底，獠牙会转向更弱者。那个张毅油盐不进，看来只能找软柿子捏了。居委会要征收剩余食物，大家送到我家，我来登记分配。林大妈真是坏到了极点，自己饿疯了，想用集体的名义空手套白狼。老太婆想吃独食，正好老子也缺粮了，走去林大妈家领取物资。陈正豪这几个人只认权不认道理，一场狗咬的好戏要开始了。你们干什么？我是居委会。去你的居委会，给我搜！道德在饥寒面前薄得像张纸。豪哥，找到吃的了，那是留给我孙子的，还给我！你们这群强盗！精彩！用道德绑架别人时，想过自己也会被暴力绑架吗？嘿，老东西，下次再有祸，记得主动孝敬，省得也跑一趟。弱肉强食，这就是在末世生存的唯一法则。狗咬狗，一嘴毛。不过火候还不够，让我帮大家把这场戏看得更清楚点。不用谢，请叫我雷锋。卧槽，真强！林大妈活该。陈正豪太狠了，秩序开始崩塌，墙倒众人推。林大妈的噩梦还没结束呢。林大妈家既然被抢空，那她家是不是没防御了？我们去看看，说不定还有漏的。这才是真正的定义，受害者变成了更积极的加害者。没有人能抵抗这种转变。我点燃了火，但烧掉最后一丝人性的是他们自己。饥饿和寒冷是最好的老师，他教人丢掉幻想，也教人长出獠牙。雨晴，我不想死，下一个肯定是我们。不能坐以待毙。张毅那只铁乌龟，软的不吃，那就来硬的。周鹏哥哥，张毅他欺负我，他说只要我能现身，就把物资分给我。方雨晴终于决定亲自下场指挥，用他最擅长魅惑和谎言。周鹏哥哥，你可一定要帮我。张毅家门是特制的，硬砸不开。不过入头是金牌开锁式，只要弄开门锁，张毅就是砧板上的肉。放心，没有我开不了的锁，到时候物资怎么分？陆哥，全靠你了。张毅家全是吃的，够我们吃1年，我们5个人平分。给男人画饼是绿茶的第二天性，用虚幻的盛宴驱使真实的恶鬼。一个舔狗，一个伪君子，一个开锁的工具人，加上影后，真是绝配。在我的主场大声密谋，你们是生怕我不知道，好提前给你们准备欢迎仪式啊！想开锁，当然欢迎。我特意为金牌开锁时准备了一键开启的 VIP 服务。都退开点，给我2分钟。有了，找到主锁栓了！以为找到了胜利的钥匙，这一群人笑得可真痛快。VIP 通道已为您开启，祝您旅途愉快。上一世就是这个开锁匠撬开了我家的大门，让我惨死。这一世让我好好的报答。这就是算计我的代价。老肉，7分熟，香不香？电，有电，这门通了高压电。疯子，张毅是疯子。这就完了？我还没看够呢。怎么停了？继续啊！我不介意多烤几只老鼠。妈的，只要播放金属就行。兄弟们，撞开它！对，撞开！里面什么都是我们的。物理防御过了，该试试化学防御。我手中这些箭头，每一支我都用特制的营养液进行了长时间的精心炮制，做出这个效果，可是花费了我不小的精力。为你们这几个人量身打造的破伤风套餐，好好感受一下吧。给我看！开了门，杀了张毅吃肉！撞吧，叫吧，这扇门
就是你们生命的倒计时。第一份礼物送给最积极的你。周鹏，去地狱当舔狗吧！有剑，快跑！这份大礼我会亲自送到你们一个人的身上。我的手，我的肩膀，我们怎么办？别急着拔剑，那上面的铁锈和细菌才是我送给你们的真正礼物。在零下几十度又缺衣少药的地方，慢慢享受伤口感染、溃烂、发烧的滋味吧。死亡并不可怕，可怕的是你知道死亡必然降临，却只能眼睁睁看着自己一点点腐烂，无力阻止。距离上次宫门过去了2天，周鹏他们伤口应该开始发炎，化脓高烧不退，自身难保。方雨晴，你还能指望谁呢？雨晴，张毅不是最喜欢你吗？你再去求求他吧，哪怕给口水喝。前世他就是用这副楚楚可怜的样子骗走了我最后的食物和我的命，都这时候了还不忘补妆，企图用身体和我换救命粮。我承认是有几分姿色，可惜现在皮囊下的东西早就烂透了。张毅哥哥，我知道错了，周鹏他们那是自作主张，我是被逼的。你开门，只要你给我一口吃的，我就让你做任何事。对，张毅大哥，我们都可以伺候你。猎物又上门了，这一次连最后的脸皮都不要了，如何是好啊？我正好有份大礼要送，真的渴了，想喝点热乎的。我想，张毅哥哥你最好了，最心疼我了。可惜我不是来喂食的。接好了。这是尿哟，这味挺冲啊！张毅可真会疼人。物理降温，外加精神攻击，这份热饮够你们回味好几天了。怎么样？这可是童子尿大补，下次再来我还用这个招待啊！张毅，生化攻击造成的伤口感染，高烧不退，这时候生命流动的像水一样快。我很期待下一步他们会做什么，垂死挣扎。可邻居们都怕了。怕？那是因为他们饿得不够狠，得找炮灰，找很多炮灰。把消息散出去，张毅家有壁炉，穿着战衣吃牛排，他有几十吨吃的，吃不完的肉都倒进垃圾桶，攻破他家，人人都能活。不去，就等着冻死饿死。有点意思，看来不用老子动手了。我承认，这招煽风点火的计划还挺有看头。饥饿和绝望是最好的集结号，人性在生存面前薄得像一张纸。只不过这又是来给我送人头的倒霉鬼。冲进去，吃肉，喝汤，睡暖气。我等的就是这一刻，把你们所有的侥幸和贪婪一次性全部碾碎。我提前做好了足够的莫洛托夫鸡尾酒，存放在异空间里，要多少有多少。把信封暂时关掉，接下来就让大伙烧个痛快。既然你们集体选择了地狱，我就送你们一程，好好享受我为你们准备的篝火晚会吧。看着门外这群昔日的好邻居，为了抢一口吃的，已经是百撕下了伪装。可惜他们并不能如愿。不行啊，这门连个坑都没砸出来。很硬，墙总不会也是铁的吧？给我砸墙，砸开一个洞，我们就赢了。在他们眼里，这面墙后面就是天堂。既然这么想进，那就让你们见识一下我的堡垒。操，钢板，他在墙里镶了一整块钢板。外面的交响乐有点吵，不过还在可接受范围内。省省力气吧，全屋6面200毫米横空级合金，除非你们有穿甲弹或者导弹，否则这点攻击力连刮痧都算不上。这是人住的地方吗？这是个铁王八壳子，我们真的要饿死了。阳台，他家阳台是整面落地玻璃，那玻璃总不可能是钢的吧？绝望永远不会杀死贪婪，只会让他换个方向，但结局是一样的。从隔壁爬过去，哪怕摔死也要砸碎那玻璃，里面就是天堂。这群人就像在游戏里通关，我就是坐在城堡里的 BOSS， 可惜最后胜利的是我。接下来得亲自去阳台迎接这些高空作业的客人了。才过了半小时，这帮刚才还要杀我的人，现在就跪着求我了。张毅，我们错了，我们不抢了，求求你给口吃的吧，孩子要饿死了。我给你做牛做马，张爷爷，给块面包吧。现在知道叫爷爷了，晚了。既然你们这么饿，我就发善心，让你们看个够。哎呀，打了一架，有点饿了。
这牛肉炖的真烂，香啊！瞧瞧这眼神，绿得跟狼一样。我就是要让你们看着我忍着，却吃不到，这就叫杀人诛心。他是故意的，他在折磨我们。聪明人还是有。哎，吃不下了，倒了吧？别倒，给我们！给你们做梦，给我看清楚，这就是你们的下场。尊严在饥饿面前一文不值，我宁愿喂狗，也不给你们。不过我也不是绝情的人，既然你们想做狗，那我就给你们一个机会，我给你们几条明路，一条自相残杀的路。既然大家都饿了，我发布一个悬赏，谁能把陈正豪的人头拿来见我？我给他们提出了一个在末世无法拒绝的条件，重金之下必有勇夫。我奖励他1掌香泡面加10斤猪肉，高热量的碳水和蛋白质，在现在比一切财富都要珍贵。我奖励他1掌香泡面加10斤猪肉，1箱泡面10斤肉，杀了陈正豪就能活。我颁布的悬赏像魔咒一样，回荡在每个人的耳边，连陈正豪身边的小弟都动了歪心思。看什么看？谁敢动老子？张毅，这是离间计，谁敢上来，我崩了谁。想杀我，先体验一下被全楼追杀的恐惧吧。这时，我收到周鹏发来的消息：张毅，我做鬼也不会放过你啊！好痛！看来他时日无多了。末世里腐烂的不只是伤口，还有不值钱的执念。周鹏的腿烂透了，蛆虫跳舞，臭味能熏死半条街的人。雨晴，女神，我要娶你！连他的家人都嫌他脏，没救了，这伤口都烂了。可他眼里只有他的女神方雨晴，高烧烧糊涂了，执念却没断。被关起来的方雨晴还不知道噩梦要来了。雨晴，我要死了！死之前我要得到你，你是我的！滚开！你这个恶心的废物！你身上好臭！他以为用最后一点力气能圆了执念，可惜零下70度的寒冷加破伤风感染早已掏空了他，自己根本不行。起来啊！为什么不想？周鹏，你就是个废物，活着是舔狗，死了是太监，你也配碰我？最狠的嘲讽往往来自最想讨好的人，羞愤、绝望、病痛瞬间压垮了他。舔狗的一生就这么潦草收场，到死都没明白他的深情有多廉价。方雨晴没有半分怜悯，只有劫后余生的庆幸。直到他看到了那只攥紧的手，那是周鹏留给他的最后一口凉发霉的面包。所谓的尊严厌恶，在食物面前一文不值。好吃，真好吃。他吃的不是面包，是人性最后的底线。没有赢家，只有活着的怪物。在这冰封的地狱里，有些人的价值是不可替代的，比如一个身娇体弱却精通医术的女医生。她的生存物资已经耗尽，绝望正在一点点吞噬她。催命符来了。周医生，我伤口又裂开了，你最好自己过来，别让我派人去请你。之前你给那几个废物治病，我还没找你算账呢。陈正豪可不是什么善男信女，落在他手里生不如死。而此时的我正忙着享受末世的闲暇，武器需要时刻保持最佳状态，人也一样。张毅，救救我！我是医生，我可以帮你处理伤口，甚至我可以做你的女人，只要你给我一口吃的，保护我不被陈正豪抓走。我身体很好，不需要医生，而且我不养闲人。我什么都愿意做。很好，既然什么都愿意做，那就让我看看你的底线在哪里。那就纳个投名状吧。在这冰封的地狱里，你是医生，应该知道怎么让人不知不觉的睡着。陈正豪做梦也不会想到，他最信任的医生会变成索命的修罗，而我只需要在这里静候佳音。陈正豪，你该上路了，这里不是家，是野兽的巢穴。这位国王正等着他的救命恩人，锅里煮着的不知道是动物的肉还是来自于人。一个大美女只身进入这个地方，我都替她担心。哟，大美女终于想通了，来，先给我换药，然后给哥几个喝碗肉汤。准备好那投名状了吗？周医生，机会只有这1秒。我来盛汤吧，顺便加点盐，味道好点。周医生，你也喝，不喝就是看不起我。周医生把汤含在嘴里，趁陈正豪不注意又吐了出来。这个女人聪明冷静，多吃点最后的晚餐，这是你们这辈子最后的一餐。周可儿身为医生，知道用多少安眠药，足够让一群大象睡到天荒地老。现在想明白，太晚了，睡吧，梦里什么都有。喝了那1整瓶的安眠药的肉汤，陈正豪和他的狗腿子说不定能睡个3天3夜。可我不会让这群人渣就这么轻松的死去，极致的折磨在等着他们。搞定了。终于安静了，
他通过了测试，既然麻烦解决了，那我也该去迎接我的新访客了。在这零下70度的极寒里，任何体力劳动都是在透支生命。曾经不可一世的恶霸，此时像死猪一样任人宰割。都拖出来了。我为他们准备了一份特别的礼物，让开点儿，别溅一身水。85度的热水来自文明世纪的温暖，沸水遇冷，瞬间气化。在这种温差下，物理规律会变得非常残暴，短短几秒，大活人就会冻成冰棍。烫只是暂时的，极寒紧随其后，冰冻从皮肤开始侵入五脏六腑，生命就会被永久定格。它变成了大地的祭品，这里的每个作恶的人都成了绝佳的素材。这种窒息的惊恐比任何画作都生动，栩栩如生。艺术完成了，但展览还需要一个高潮。周医生投名状还没交完，既然做了，就做绝一点。砸了他，我必须要看到他生存的决心。他必须明白，在这个世界，只有摧毁过去，才有资格谈未来。怜悯是末世里最致命的毒药，他还在犹豫。我没时间等他慢慢觉醒。你不砸我就当你心软，我不留心软的人。恐惧永远比劝说有效。这一刻，他终于懂了。砸吧，砸碎你的仁慈。没有惨象，没有鲜血，只有像玻璃一样碎掉的骨肉。曾经会动钢管的手，现在只是冰渣。碎吧，全都碎掉。这种毁灭的节奏真让人愉悦。所谓恶魔，也不过如此。恭喜你，亲手埋葬了你的恐惧。精彩的结局需要观众。恶霸陈正豪已伏诛，这就是惹我的下场。张毅老大威武，这就是我们的神。我要把这份恐惧快递到每一个人的心里。这就是惹我的下场。只有让他们彻底丧胆，才不会不自量力的试图挑战我和我的安全部。只要比恶魔更凶狠，他们就会像信奉使命一样信奉你。欢迎来到我的领地，恭喜通过面试。这里有食物，有恒温，但唯独没有自由。现在的他终于够资格了。欢迎你，周医生，记住这种感觉。这里是天堂，你唯一的避难所，也是我一个人的王国。你必须完全的臣服我。末世里温暖是陷阱，也是驯服的筹码。他以为找到了避风港，却不知道这里的规则由我定。暧昧的氛围该被冰冷的枪口打破了。站住，脱！现在在这儿，全脱！我要检查你身上有没有带武器窃听器，或者藏着丧尸病毒。我没有，我是医生。要么脱，要么滚出去冻死。末世里尊严在生存面前一文不值。他最终还是选择了妥协，这很明智。我要的不是美色，是绝对的安全和掌控。去洗个热水澡，洗干净。我不喜欢血腥味。活过来。热水能洗去他身上的污秽，却洗不了末世的警惕。在这个末世，信任是最昂贵的奢侈品。我只相信掌控。吃饱了，那我们聊聊规矩。第一，这里没有周医生，只有女仆。扫地、做饭、倒马桶，全是你的活。第二，收起你的圣母心，没有我的允许，不许给任何人开门，也不许给任何人示威。第三，不要试图挑战我的底线。只要不把我赶出去，我就是你的狗。很好，去把隔壁阳台那堆冰渣清理一下，看着碍眼。给爷捏脚。曾经不可一世的方雨晴正被暴徒呼来喝去，我决定送他一份大礼，介绍一下我的私人医生兼生活助理。可惜啊，这位置本来可能是你。甜不甜？哼哼，我给他发了张自拍，照片里周可儿皮肤水嫩，正温柔地喂我吃葡萄。啊，那个位置是我的。周可儿，你这个贱人！鬼叫什么？快去干活！这种落差足以让一个自诩高端的女人彻底疯掉。周可儿被我的冷酷吓到了，像只受惊的小猫一样抱得更紧。唯一让我还有点耐心的尤大叔打来了电话。小张啊，叔求你个事儿，是救命的事儿。尤大哥，他会给药吗？我家糖宝烧到40度了。放心，小张这人仗义。我把感冒药、退烧药还有一些吃的放在吊篮里放下去，我觉得这笔账轻了。谢谢，太谢谢了。以后我这条命就是你的。张毅兄弟，你看孩子这么小，外面这么冷，不能让我们娘俩进你家住几天，就孩子病好了我们就走。我去。可有些人总觉得你的慈悲没有底线。你怎么这么没同情心？你有那么多空房间，多住2个人怎么了？尤大哥可是帮过你的。尤大叔帮过我，所以我给你算什么东西？尤大叔，我劝你离这个女人远点，小心被吃的骨头都不剩。大哥，你看他就是想看我们死。走吧，有药就不错了。在末世，善良如果给了错误的人，那就是自杀。贪欲是末世里传染最快的病毒。隔壁26号楼的天河帮
盯上了我的仓库。听说张毅家有几吨吃的，他把陈正豪干掉了。现在那栋楼他是老大，一个小白脸而已。老驴，你的炸药弄好了吗？放心，专门炸石头的防盗门算个屁！建筑工人出身的他们，不仅有炸药，还有挖掘的本事。他们穿过积雪挖掘的隧道，像一群潜行在黑暗中的老鼠。此时，他们还不知道自己敲开的不是宝库的大门。这种震动绝不是地震。我翻身下床，手已经握住了枕下的枪，每一个安稳觉都是靠时刻提防换来的。地震了吗？我冲向监控室，100万级别的银行防盗门依然屹立不倒。显然，我的大门让他们对建筑质量有了新的认知。操，这门是航母钢板做的吗？炸我家门，找死！对付这些不速之客，得用点热情的东西。白磷溶解液，把空气循环系统开到最大，别让烟进来。加把劲，门锁炸坏了，能撬开。门是关着的，但通往地狱的窗户开了。这种火只要沾上一滴，就会烧穿你的皮肉，直到骨头。啊，我灭不掉，救命！惨叫声很大，但我更喜欢子弹入肉的轻松。在这炼狱里，死亡是我给他们最后的仁慈。昨晚那场白磷大火彻底烧断了邻居们的脊梁骨，求救信息在群里疯狂刷屏。张老大，你既然能打退他们，就保护我们吧。我救了你们一次，不代表我要当保姆。想活命，可以听我的话，当我的狗。尤大叔，你去做他们的队长，组织青壮年轮班守在4楼，告诉他们我手里有物资，只要听话，我会赏饭吃。都听好了，张先生说了，谁干活谁有饭吃，不干活的饿死也不管。家里安顿好了，该出去进货了。我的异空间里停满了各种性能跑车和豪车，但是现在只有这辆赶上雪地，才能在雪原畅通无阻。久违了，外面的世界看着他们震惊的眼神，我知道在他们眼里我已是神。除了崇拜的眼神，我也嗅到了贪婪的恶意。我的雪地摩托还是被盯上。是那个张毅，他竟然有雪地摩托，必须把他搞到手。兄弟们，盯紧他，等他回来，咱们给他设个套。偶尔还能看到幸存下来的，但是无法扩大活动范围，就要面临弹尽粮绝的困境。掌握了机动性，我就掌握了这片废土的主动权。这里面应该有我想要的大宝贝。这里的空气冷得像刀子，我跨过那些冻成冰雕的尸体，存进的秩序早已崩塌。现在这些东西属于能活下去的人，得罪了，借点东西防身。异空间虽然强大，但它收不进这种与建筑连为一体的重型防盗门。没关系，我有的是耐心，也有的是工具。暴力破解，有时候比任何钥匙都管用。果然没让我失望。92式手枪、定棍、防爆盾牌，发财了！这些宝贝才是末世里最硬的通货。这一挥手，把它们全都存到我的异空间里。但这些常规武器还不够，我需要更致命的，这才是真正的杀器。高精度狙击枪，超远射程，弹无虚发。千里之外取人首级，有了它，我就有了自己的绝对领域，搞定了钢铁。接下来是维持战车运转的血液。汽油加油站被埋在了几米深的雪下，靠人力挖，要挖到明年。幸好我早有准备。空间的优势就在于我可以随时随地召唤一个工厂，蓝翔技术这时候派上用场了。暴力不仅可以用来杀人，有了挖掘机，3、4层楼后的雪很快就清除干净。打开油库的大门，我立刻把这些物资都装进了异空间，搞定。这些油够我烧一辈子了，满载而归的感觉很好。但总有些苍蝇喜欢来了，弄死他！抢车！既然急着投胎，那我就送你们一程。刚进家门口，几只闻到肉味的野狗就闻了上。看来天河帮的余孽还没死透，真是一点鸡血都不长。都看戏呢，我带回了2袋子食物，谁帮我干掉这几个人，食物归他。只要抛出一点饵料，最温顺的也会瞬间变成吃人的狼。即使是这些我看不上的垃圾，在末世也是无价的至宝。好吃，谢谢张老大。张哥，我也乐，给我点吧，我家有钱。你刚才动都不动，想白嫖？想要不劳而获，那得先看看我的鞋底大不大了。记住，在我这里不养废物，想吃饭就拿命去拼。张毅哥哥还有我是晴儿啊。还有我是你的老同学啊。我故意让可儿出现，这就是对他们最大的羞辱。介绍一下，这是我的女朋友。你们觉得我有必要捡外面的死鱼眼珠子吗？我不信，你以前最爱我了。徐浩，告诉大家，他在圈子里的外号是什么？公共汽车，给钱就能睡的烂货。
不，我不是。只要给一口吃的，人就能变成最听话的野兽。在这里，我的规矩就是一切。贪婪会让人忘记恐惧。深夜，天河帮的人再次摸进了我的领地。杀进去，抢吃的！邻居们为了那点发霉的面包，爆发出了前所未有的战力。顶住，张先生在看着人。只要有我在后面盯着，这栋楼就是他们攻不破的堡垒。撤，快撤！这帮疯狗太难缠了。既然来了，就把命留下。雪地是猎人最喜欢的围场，他们以为跑出大楼就安全了，天真。此时我正隔着8倍镜，欣赏着这些落荒而逃的猎物。既然来了，就别走了。屏息凝神，世界在这一刻变得极其安静。子弹破空的声音是这末世里最美妙的律动。枪，他们有枪。在空间感知的加持下，子弹就像我的意志。一个倒霉蛋倒下了，下一个是谁呢？在我眼里，他们的动作慢得像是在幻灯片里爬行。这不是战斗，这是一场单方面的点名游戏。轮到领头的了，死亡对他来说是解脱，恐惧才是最后的惩罚。救命！谁来救救我？绝望吗？当你盯上我的食物时，结局就已经写好了。鲜红的血，洁白的血，这种极致的对比，竟然有些凄美。这种掌握生杀大权的感觉，真不错。看着雪地里那些冰冷的残骸，我知道恐惧已经在这片废土上生根了。隔壁楼的黄天放现在大概正缩在窗帘后，体验着前所未有的绝望。老大，全死了，那是狙击枪啊！我们没法打。完了，妈的，智人有屈，惹不起。这一刻起，这片小区的生存法则由我来续写。一组守楼梯，2组清理积雪，干完0口粮。饥饿让他们放下了尊严，恐惧让他们变得前所未有的听话。在我这里，秩序比金子还珍贵。不干活的人，谢谢，连发霉的渣子都分不到。石堆上的秩序虽然稳固，但在这栋楼里，我必须时刻保持警惕。比如有些人已经彻底疯了。还我孙子命来！你这个杀人犯！这种偷袭对我来说还是太嫩了点。既然你想找死，那我就成全你的复仇。这一棍是为了让你清醒一点。是你害死了小虎。其实我本来打算送药过去的，可惜你一而再再而三的发动邻居偷袭我。什么？不信你问周医生。小虎本来有救。如果当时你没有煽动邻居发起暴动，我们可以治好小虎。杀人诛心，我要让你在悔恨的炼狱里痛苦到死。是我害死了小虎。想一死了之，想得美。我要让你生不如死。林大妈这个老太婆想用死来逃避痛苦，我却要她死得极尽灿烂。大家都看好了，这就是偷袭我的下场。在末世，没有什么比亲眼见证死亡更能让人保持清醒。不要，求求你！这一瓶酒精是我对整栋楼最后的一堂规矩课。他的哀求，在我听来只是刺耳的噪音。下辈子做个好人，在这个冰冷的世界，我就用这把火给所有人暖暖身子。教职人狭窄的空间里反复回荡。恐惧是比任何法律都有效的防腐剂。至少在这栋楼里，我暂时能获得一些清静。前世这个自私的恶人，终于也迎来了他的结局。我带可儿回来，洗去他身上的焦糊了。生活依旧要优雅。刚才的突发事件，估计把他吓得不轻。我在享受片刻的温存。今天吓死我了，幸好你没事。这种小角色伤不到我，但是现在的局势确实不太。9号楼的陈玲玉联系我了，她想加你微信。她是个微商大老板，手腕很硬，现在控制了整个9号楼。我点开申请，里面躺着2条大鱼。看着那些跳梁小丑在手机里表演，比看戏还有意思。微商就是微商，都末世了还不忘画大饼。张先生，现在的局势您也看到了，单打独斗是没有未来的。只要您加入，凭您的物资和我的管理能力，我们就是这个小区的王。这个陈玲玉在外面忽悠惯了，真把我当成那种被2句家人们就能唬住的傻子。男人都喜欢被捧着，只要把他骗出来，物资和车都是我的。没兴趣当王，只想当宅男。张先生，格局打开，我们需要您的雪地摩托运送物资，这是为了大爱。少给我来这一套！想要车拿物资来换，我要抗生素、维生素，还有黄金。没诚意别烦我，谈钱伤感情，谈金子直接要了他的命。他那套大爱的戏法，在我这儿连一颗药都换不到。刚赶走个骗子，李健就来我这里耍官威了。小张啊，我是华南区的李总，咱们毕竟是一个集团的。以前我在仓库搬砖，你在办公室喝茶。现在是非常时期，我代表公司征用你的雪地摩托和库存物资。等雪灾过去了，我会给你记大功，
升职加薪不是问题。怎么了？有个傻子，这时候了还拿升职加薪那一套压我。一个小小的仓库主管，反了天了！敬酒不吃吃罚酒，看来得给他上点手段了。想要我的东西，行啊，你亲自过来拿，我请你吃花生米。就在那2位精英还在算计我的时候，小区的地痞流氓已经等不及了。那个陈灵玉和李健都是怂包，只会打嘴炮。咱们狂狼帮不整那些虚的，强哥怎么说？今晚动手，只要抢了那小子的摩托，咱们就能抢了整个超市，谁拦杀谁。他们步伐轻快，比起那些快饿死的邻居，这群野狗确实更有威胁。可惜他们并不知道，我的眼睛正从高处俯视着这一场死亡行军。他们以为自己是夜袭的狼，其实只是踏入陷阱的羊。冰冷的空气让我的头脑异常冷静，我慢慢调整着呼吸，终于来了点像样的活靶子。在这冰封的寂静中，他们的每一个动作都慢得可笑。见了渣子，这一枪是对这个不眠之夜的谢礼，鲜血溅了王强一脸，那是来自地狱的洗礼。狙击手，快跑！流氓度狠确实行，但在热武器的降维打击面前，他们脆弱的相知。枪，原来这就是拒绝我的底气吗？这是正规军的火力啊！张毅他到底是什么人？跑得还挺快，才留下了5个，但对于有些人，恐怖才刚刚开始。王强狼狈地爬了回去，这一晚他彻底被吓破了胆。他是魔鬼，杀人不眨眼的魔鬼。狂狼帮被打残后，这些社会精英终于坐不住。各位都看到了吧？单打独斗，我们谁都不是张毅的对手。这种危险分子对我们只能是百害而无一利，必须清除。老子的兄弟死了一半，我要报仇，但是怎么打？那是狙击枪啊！他只有1个人，1把枪，我们3栋楼加起来有几百号人，而且我们可以从内部瓦解他。堡垒往往是从内部攻破的，而谢丽梅就是那把钥匙，没了药，孩子就是他最后的疯狂。谢小姐，你恨张毅，对吗？他有那么多药，却眼睁睁看着你孩子受苦。你想怎么样？今晚凌晨3点，帮我打开单元门。事成之后，张毅的房子归你，分你1/10，够你养大孩子了。好，但我还要那个叫周可儿的女人，我要撕烂她的脸。成交。善良在绝境面前一文不值，尤大叔还不知道他守护的是条毒蛇。尤大哥，对不起了，为了宝宝，谁挡路谁就得死。防线最薄弱的地方，往往不是武力，而是懈怠的人性。妈的，太冷了！张老大给的点烂饼干根本不抗冻。2位兄弟辛苦了，尤大哥让我给你们送点热水。哟，谢姐，还是你心疼人。哎，张毅在楼上搂着美女睡大觉，却让你们在这喝西北风。谁说不是呢？听说外面的人只是想找张毅算账，不会为难我们的。万一我们还能趁乱搞到些吃的，岂不是渔翁得利？这栋楼最后的安宁即将终结，谢丽梅以为自己打开的是通往天堂的门，却不知道雪地里那几百双饥饿的眼睛要把这里变成真正的地狱。贪婪终于让这群野兽合流了，300多号人为了活命正向我爬来。所谓的精英与流氓，在不做人这件事上达成了惊人的统一。全军出击，今晚寸草不生。门开了，谢丽梅亲手拉开了地狱的闸门，迎接这群恶鬼入场。寂静往往是屠杀开始前唯一的礼仪，在末世，寂静就是最刺耳的警报。这种安静不对劲，太安静了。这帮蠢货终于进来了，叛徒的奖赏永远只有死亡。李斌甚至没来得及呼救，就成了季琦的牲口。谢姐，别怪我，我也是为了活命。冲！杀光这栋楼的男人、女人和物资留下。所谓的邻居防线，在真正的暴力面前，脆弱的像张白纸。救命啊！张毅，救命！尤大叔，救命！尤大叔直到这一刻才发现，他守护的不是邻里，而是蛇窝。谢丽梅，你干了什么？他依然在愤怒，而我已经在准备收割。怎么了？他们攻进来了？攻进来？不，我只是给他们准备了一场盛大的欢迎仪式。邻军防线崩了，不过没关系，这本来就在我的计划之内。想要我的命，至少得填满我这些弹夹才行。先给他们上一道开胃菜，热热身。开始吧。消防装置里装的可不是水，
而是能带他们去见上帝的汽油。爆炸声真好听，像极了这末世里最昂贵的礼炮。下地狱去吧，各位。虽然先遣部队被烧了个七七八八，但是下面的战况是300对几十。张老大，开门啊！这根本不是战斗，是单方面的收割。人我早就焊死了。张毅，你的狗都死光了，不想被烧死就乖乖投降。如果我放他们进来，现在的下场就是被他们从背后捅刀子。那我们怎么办？怎么办？当然是开饭了。在他们选择背叛的那一刻，通往天堂的路就断了。既然他们急着投胎，我就送他们一张特快车票，几把血的越轻，子弹就越不会浪费。救我！所谓精英和老大，在钢铁风暴面前脆弱的像纸。疯了！他有多少子弹？这是要杀光我们吗？撤！快撤！情报有误，他有军火库。这就跑了？我还没玩够呢，给你们加个菜。绝望吗？这只是刚开始。轰然巨响中，秩序彻底崩塌，只剩下野兽排名。滚开！乌合之众永远成不了气候。至于那些以为能侥幸活下来的背叛者，硝烟散去，只有死寂。尤大叔盯着一地战友的尸体，心也跟着碎了。为什么？我对你那么好，张先生也给了你药，你为什么要害死大家？毒蛇到了绝路，依然会用最后一点气量。尤大哥，我也是被逼的，我只是个母亲，原谅我，看在孩子的份上。这种鳄鱼的眼泪，我见了太多了，我必须帮他下最后这个决心。罗大叔，如果你今天不杀了他，明天死的就是你。农夫与蛇的故事，还要我讲一遍吗？善良在末世是奢侈品，但在这儿，它是自杀的毒药。不，尤继光，你敢？我是你女人。随着那声闷响，尤大叔亲手埋葬了他最后的温柔。翌日，25号楼活下来的只剩不到10个人。如果不是谢丽梅那个叛徒开了门，我们不会死这么多人。这一战把不安定因素全筛选掉了，剩下的要么运气好，要么真听话。尤大叔怎么样了？杀了自己的女人，估计正怀疑人生。不过，经过这一次，他会成为一把更锋利的刀。只有经历过血的洗礼，人才会明白末世真正的规矩。张先生，叛徒处理完了，尸体扔出去了。做得好！我要在单元门口筑一座金棺，这就是25号楼的界碑。昨晚的血迹还未干透，就被大雪覆盖，但这只是暂时的。我让尤大叔把这些垃圾堆在门口。地狱的图腾需要一点装饰。尤大叔现在的动作很熟练，他在铸造一座坚不可摧的冰雕。都焦透了，冻结实了，看谁还敢靠近。这不是残忍，这叫秩序。没有实体的威慑，规矩就是废纸。强攻失败后，这群所谓的社会精英终于明白，硬碰硬，他们连我的大门都摸不到。饥饿正一点点啃噬他们的理智。硬攻不行了，那个人是魔鬼。那怎么办？等死。硬的不行来软的。李总，把你手底下那个最漂亮的女秘书贡献出来，只要能把她骗出来谈判，我就不信她是太监。过了2天，我的门外出现了一道不一样的风景。这个叫小丽的秘书成了他们投石问路的棋子，哪怕只是一步之遥，对他来说也是地狱的边缘。张先生，我是来赔罪的。李总和陈总想请您参加3天后的小区和平峰会。黄金和药品，不得不说，这帮人确实知道我想要什么。但在这种世道，越是诱人的饵，背后的钩子就越锋利。再往前一步就死。陈灵玉觉得男人都吃这一套，肯定有诈。当然是鸿门宴。不过有人上赶着送礼，不收白不收。东西留下，人滚！告诉陈灵玉，规格低了我可不许。看着那道落荒而逃的背影，我心里很清楚，真正的较量才刚刚开始。既然他们想当我是色令智昏的蠢货，那我就陪他们演个尽兴。这戏台他们搭好了，
我若是不去，岂不是辜负了这番心意？想跟我玩聊斋？行啊，那我就陪你们演一出戏。只是这桌宴席的最后，不知道谁才是那个被吃的主菜。黄金是好东西，但得有命花才行。张毅，你真要去？去，但我去是为了把他们一锅端。时代变了，大妈，我会让你们知道什么叫降维打击。此时的会所里挤满了自以为是的猎人，上百号人埋伏在阴影里，呼吸中满是贪婪和腐臭。怎么还不来？再等等，只要他进这个门，乱刀砍死。他们的想象力还停留在冷兵器、肉搏的原始时代，真正的死亡从来不是从正面进，隔着屏幕，我能看见他们每一个绝望的细节。既然是聚会，怎么能没有烟花呢？礼物准备就绪，该送达了。恐惧往往源于未知的降临。走好不送。这一刻，他们眼中的世界彻底崩塌，惨叫声比寒风还要气人，这才是最响亮的礼物。无人机，他疯了吗？人家在天上飞，我们在地上挨炸，不干了！不干了！陈灵玉，都是你的馊主意。说好的手到擒来呢？看着他们互相撕咬，我心里唯一的念头是，还不够乱，逃跑。在我的视线里，他们不过是移动的火星。恐惧会剥离伪装，让他们变回最原始的畜生。第二天一早，这些聪明人就学会了什么是末世的规矩。他们跪在死人堆前，终于放下了那点可笑的自尊。张先生，我们错了，求您给条活路。这是我们的赔礼，一点心意，请您务必收下。红酒、黄金这些东西，在以前是奢侈，现在是他们的赎命钱。杀光他们很容易，但那太浪费了。我有更好的主意，以后每个月都要按时上供物资。谁交的多，我就保护谁；谁交的少或者不交，那么下一次烟花就会在他头顶绽放。好的，好的。你要收他们的保护费，这叫建立秩序，让他们互相内卷，互相盯着对方的物资。只有这样，他们才没精力，也没胆子再来对付。记住这种卑微，这是末世生存唯一的入场券。这里的天已经变了。而我就是那个掌握雷电的人。外敌平定了，但堡垒内部的烂肉必须剔除干净。尤大叔，外面零下70度，赶出去就是死啊！这是张先生的规矩。背叛只有0次和无数次，给他们机会，就是对我自己的残忍。看着他们在风雪中逐渐冻僵倒下，我的心早已比这外面的极寒还要硬。曾经那些威胁到我的人，如今都成了历史。陈正豪死了，林大王也消失了，挡路的小鬼清干净了，小区拿下了，但外面的世界才刚刚开始。末世第40天，这栋楼成了冰原上唯一的灯塔。我拥有取之不尽的物资，还有绝对的武力。我在这个地狱里亲手打造了一个天堂。我们会一直这样活下去吗？也许吧，只要血不停，只要人心还贪婪，战争就不会结束。敬末世，敬我们自己。也许余生都要在黑暗中度过，但至少我掌控着自己的命。就在我以为一切尘埃落定时，一股不属于这个死寂世界的噪音撕裂了宁静。那是一种让人本能感到威胁的压迫感，它像一头钢铁怪兽，巡视着这片废墟。那不是我认知的任何官方机构，那是什么？